我家别墅的旋转楼梯不是装完了吗？最近我又开始纠结空调了。普通空调吧便宜，但是占地方；中央空调贵，但是是真好看的。所以我又以隔壁老王的身份，整个小区考察了一遍，正好给你们分享几个比较好的案例。这家是普通空调的方案，2台挂机采用的都是正背出，空调管和电源线都藏起来了，还挺好看。这个是具体的施工图纸，想装的可以抄一下作业。然后它客厅装的是立式，就有点那么不尽人意了，整体看着很突兀，而且还比较占地方，说实话有点磕碜。然后我又考察了第2家，他家用的是1+1的美的星光风管机，内机直接隐藏在了吊顶里，这么一看确实有点豁然开朗。它的机身我量了一下，很薄，只有20公分，是直接嵌入在了吊顶里面，能省不少空间出来。外面装的是一个加长的出风口，这么一比吧，确实比这个普通的挂机要好看很多。然后也跟房主咨询了一下，它这个是全直流变频1级能耗的，还有 ECO 节能模式，算是比较省电的。这是他给我看的一个耗电量的情况，确实不多。然后就到了我最关心的问题，就是它够不够智能。我查了一下，它这个空调是可以全屋联动的，除了能用美的美居控制，也可以买这种 VRF 控制器接在它的485接口上，还可以用其他平台来控制，确实会比较方便。属于是那种价格便宜还好看，一价全包，没有隐形收费，用贵些的价格体验中央空调。这么一比啊，还装啥普通空调了？然后我是直接叫了设计师和工作人员进行了现场勘察。我家空调未来应该就是这样了，这样了，这样了。爱了！而且为了保证安全，我是计划在南边和北边各装一个外机，不在梁上打孔，就能最大程度的保护原房的结构。我真是一个小天才。具体细节图纸啊，咱们下期视频分享。各位有啥好的建议，也可以在评论区讨论。拜拜。